对，现在做起来了，做成自个儿车子。对，车子不在这个最高线。对，3个。4个。脸色8个6个。7个。能洗遍了。UPT 就能洗了。9个。10个。估计最少也打20个。他别学了，流鼻血了，流鼻血烧火了。那他别就可能流鼻血，可能流鼻血了。那必须小年我播的大黄地打的，平时黑夜上大黄地打的，13个。有的人用的时间长，他就鼻腔里面、鼻涕里面带血丝的了。那就泡完了上火的话，他就有流鼻血情况。但是那个主要的原因还是上火，不是用咱们这个药的问题。有点血丝在是正常，就是或者用正常反应。16个。再说说字能用上了。我洗遍了，洗遍。洗遍了。洗遍了。红了。24个。车盒子。你们是来接他来了，还是送他来了，还是送来了？那个是送，那就上课是吧？毛他来了。他每天每个星期周末回家吧？回了。前期没有自动，有了，有了。那前期是不行，不如这个好，这个好。我想让他都整到这儿去弄了。是啊。这管的也吧？军事方面的是吧？管的也好。